白痴公主特别企划，搞笑网红这回变震惊了，跃上时尚舞台，不胡闹，来场精彩走秀。网络红人在这世代渐渐成为主流，而且不能只是网红，还得变成手中的现金。帮助他们的背后工程是专职媒体行销的马来西亚外商公司，但要在台湾扎根，万事起头难。我们其实到现在持续都还在找优秀的人才可以加入到我们的团队，对，因为我们的创作者真的很需要这些所谓有经济概念，然后有生涯规划概念，跟经纪人本身也要有一些专业度。拥有广大的网红资源，但能培养提升他们的人才难找，甚至你得先说服业主让这些人替品牌背书。开始在推这些 YouTuber 的过程呢是比较辛苦，因为很多的大的品牌商他们对于这一块市场的陌生度，面临各种挑战，不止市场和同业的竞争，法规就有不少限制，像是外国人投资条例，包括持股或者投资额要超过公司总额的1/3，投资金额没有达到一定门槛的，我们可以采取用事后核备的方式来处理。其实可以用投资额的控管来过滤一些比较特殊的情况。高温油炸鸡腿肉加上各种时蔬大火拌炒，佐上鲜脆的泰国芦笋，咸香中带有 Q 嫩口感，这是道地粤菜香辣风球。而这香喷喷的幕后推手是人称阿波塞的香港名厨胡建波。里面有新鲜的蛋子加上日本的干贝，满口食物精。因为阿波塞来到台湾最大的目的就是将好味道做传承，但也因为他对每道菜严格的要求，让这新任主厨来到台湾第一个小关卡就是得突破底下员工的心房。做起来比较麻烦，比较复杂的，他们就用台语，他们自己在就沟通，我们这个怎样怎样，但是我听不懂。外国人才来台大不易，对阿波塞而言，克服南北口味差异也有魅力。好像一个醉鸡窝一样，在南部就比较受欢迎，因为他们比较喜欢比较浓郁的汤水，北部就比较清淡一点，他们接受的程度就没有那么高。像阿波塞这样的例子已经算幸运了，因为根据外国人从事就业服务法规范，雇主端公司设立要满一年以上，而且近一年或前三年的平均营业额达新台币300万元以上。以一个观光服务业来讲，我们会特别特别需要很多的外国工作者。台北大概就有好几百人，那我们在这好几百人当中呢，大概有10来位是外籍工作者，所以它占比非常的低，不到1%，甚至可能只有2-3%不到。本国企业要从外国找到高阶管理人才也很伤脑筋，因为受雇的人才也有工作满2年，还有高天花板的最低薪资门槛限制。你只要讲说我一切的东西就是回归劳动基准法，因为你开的薪水太少不会有人来，我好像没有什么道理特别去限制人家，所以这个薪资的这个限制哈，我觉得是不必要的，其实可以考虑放宽甚至拿掉。这些看在专业律师眼中都是限缩台湾产业发展的绊脚石，台湾应该释出友善敞开大门，不管是对外商本国企业还是外国人才，除了张开友善的臂膀，法规端也要跟上脚步，不断精益求精，让台湾在多元色彩下更加进步。